你那个，你把它打开，看中啥？最近我从外边出差回来之后呢，发现我办公室又多了好多快递。刀呢？我的刀呢？刀是什么刀？我昨天看了一个那个抖音，一个大哥唱了这首歌，哇，唱的太好看了，不是唱的太好了，很有气质。给你一个这种刀啊。这看看这是谁送我的？我看是一个，这是化妆品吗？这是？对，花西子。花西子是个彩妆啊。我还没用过花西子的彩妆呢。这谁送的？上面应该有名字吧？没有写哟。哦。应该是美羊羊送的吧？哦，应该是。哇塞，这么多。啊，我知道了。这是春联儿、散粉，这啥？粉底液，这什么东西？台历。哟，这啥？哟，眼影盘，卸妆巾。没了。耶，这是啥？茶杯。化妆刷。啊，化妆茶杯。补了吧？不好意思。看人家这包装做的，咱们也得学一学。对。挺好的。我们明年也出个新年版的。也行。我们也可以出。可以出一个。去年就出新年版，可以出一个套装。浮雕眼影。这啥？我天，情书。它光这些乱七八糟的小东西，对，浪费多少包装钱呀？因为我是做生产的嘛，所以我对我们看到这些觉得，哎呦，这好浪费呀，好浪费包装钱。有点虚华了，知道吗？就是像我们那个不，要的是这种仪式感。啊，仪式感。对呀。其实就像我们端午节送粽子一样。你不懂女人，我们就喜欢这种，可能也用不了，可能什么东西也用不上。这个啥？这么大。不知道。哎呦。等一下，你收拾好，把这杂物全部收拾好。哎，反了，大姐。啊，不好意思，不能喊大姐了。我反了，你咋知道反了？我没吃过猪肉，我还没见过猪跑了。这里边。它是一个那个整理盒是吗？哎呦。是吗？是整理盒吗？是。像化妆盒一样。天，这咋打开？咋打开？打不开了是吗？打不开了吧？不好意思。吐了吧？吐了吧？一个收纳盒。这是意思放这里边是吧？可能，你先摆好吧，回家再拆，好吧？放不下去。行，赶紧拆下一个吧。好。谢谢美羊羊。谢谢。应该是美羊羊。对，应该是美羊羊。没有写错。没有写错。写错了也原谅我，谁让你们给我送东西不记名字呀？我都不知道谁送的，在朋友圈里问了一圈也没有人回答我。都是匿名。你们匿名送，反正意思不让我还就是了。呀，签名照，杜鹃。你别扔啊，人家都签名了，应该是印的。印的，我不太喜欢杜鹃。不太喜欢杜鹃，咱们别那么实在，好吧？因为它太清冷了。我看完，其实他人挺好的，不是说不喜欢，我就是觉得我不想靠近，因为我本身就比较忧郁的一个人，你让我靠近这样忧郁的，我会感觉得抑郁症的。但是它很冷艳啊，这个我真不知道谁送的啦。这个还好昨天没有买晚。对，有人送了我。这个这啥？景德镇。这个应该是那啥，这应该是那个放那个糖果的吧？放你的。放糖果的。放糖果的，你把小杰他。女人放的。呦，慢点，这是里边是碗。昨天我打开大概看了一眼。哇，我们家有碗了，我幸好昨天没有买，昨天我想买碗的，我觉得我们家的碗都太丑了。行。配不上陆哥的气质。好了，你别打开了，它这应该都是碗盘子。哎呀，慢点，这是玻璃的。我弄不出来，这不是玻璃，这是瓷。好，放里面吧，等人家抱回家。好的。过年新碗筷有了。对。这也不知道谁送的，报上名来。看到视频之后报上名来啊。不一定看，因为好多我的微信来
好友他不知道我玩头条。咦，好重。放那吧。这个不用打开也。这个不用打开了吧？戴森的。吹风那个啥，那个吸尘器。吸尘器。我们家买了一个，不过放在租的房子那个我婆婆那里用了。这别打开了，自己家没有。别打开了，别打开了。我看看，谁送的呀？这个也没说是谁送的。它是哪个地址？你看到吗？就是武汉配送的。武汉。哎，该不会是？应该不是，因为它这个是它是应该是根据区域的。哦。那不拆了，反正都是吸尘器嘛，也不知道谁送的，报上名来哈。哎，拿回家。啊，这个是啥东西？衣服。是你买的衣服吗？应该是。哦，我送给我表妹的。哦，我知道了。送给小双的，看吧。业务姐是吗？对，等她来拿。哇。因为我觉得这个衣服很适合她，让我试一下。我每次给别人买完跟我不一样的款式的衣服，我都会可后悔感觉自己的不好看，想给她换换。哇，好厚，给她。嗯，好看，好看，好看。你穿也好看。是吗？嗯。还不错，挺好看的。呀，好看吧？嗯，好看，好看。其实我觉得蛮是你的菜的，因为这种链子啊，比如助攻之类的。看看。你看看。哎，我跟你讲，我现在不喜欢穿带毛领子的。为啥？因为我觉得这个太嗲了。太嗲。嗲的，适合他们长头发的。嗯。可以，不错。嗯。你快点拆了，把垃圾扔了。拆完了。拆完了。我表妹的衣服。昨天那个谁还送了一个我们印章呢。哦，我看看。你看看，在那个上面放着呢。我昨天没有跟你说。哇塞，哇，这好浮夸。它这个好像是8010。嗯，这是内蒙古的一个优秀的。他说是经销商送的。对，经销商送的。他说这是他们当地的一个特色，然后还没刻，让我回来自己刻。不是，他这也是我们中国的4大名石之一。对，到时候。天哪，这像。哦。太重了是吧？对。放好吧。这个好夸张啊！把那衣服给它包进去。你把衣服给他放好，到时候送他。帮他试过了，好看。好看。谁不是喝酒喝到吐？谁不是爱人爱到哭？谁不是坚信他从有到无？可是那记忆却无法消除。谁不是把那个送我的礼物都拆好了。其实因为有很多他们送礼物都不署名，有时候我都不知道谁送的。还有就是员工帮我拆开了，我也不知道。我看我回来之后呢，我这个办公室还多了一个大件儿。是林峰老师2口子给我送了一个芝华士的按摩椅，到现在还没拆开。一个按摩椅，小天后按摩椅，还没打开，等我抽时间的话再打开。等我办公室装修好了再打，现在不打呢，现在打开弄脏了。那我是陆嫂赵毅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。希望你们也都能在新年的时候收到好多礼物，希望有更多的人在意我们。拜拜。